大家好，真心希望你们每一个人现在都过得非常幸福、快乐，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在这个充满希望和阳光的美好一天，当清晨的第一缕金色阳光透过茂密的树叶缝隙，斑驳地洒在乡村静谧的小路上时，我站在这里，看到你们每一个人能点开这个视频，我的心里顿时感到无比的荣幸、温暖和开心。在这个日新月异、快节奏的世界里，大家每天都在为了生活奔波忙碌，能够通过冷冰冰的屏幕，与屏幕前如此善良、如此纯洁的你们相遇，这真的是一种穿越了千山万水、冥冥之中注定的特别缘分。至于我呢，大家请完全放心，我也一切都很好，每天都在充满期待的为了更美好的生活而努力奋斗着。今天，我将带大家一起暂别城市的喧嚣与浮躁，静下心来，走进一个非常平凡、非常朴素，却又被无尽的母爱和家庭温暖紧紧包裹着的乡村家庭，去看看他们最真实的日常生活。为了能让大家沉浸式地感受这份宁静，今天我会用极其详尽、极其细腻、加倍延展的语言，把每一个温馨的细节都慢慢讲给大家听。在这个繁华热闹、车水马龙而又步伐匆忙的现代世界里，存在着千千万万个不同的家庭，每一个家庭都有着属于自己的快乐、幸福、辛酸与无奈。而我们今天故事的主角，是一个在这个偏远小村庄里人人赞扬的家庭。女主人作为一位非常坚强、独立、自立，绝不向残酷命运和艰难生活低头的单身母亲 Single Mother， 一个人默默地用柔弱的肩膀承担起了照顾年幼孩子和操持整个家园的重任。对她而言，生活虽然总是伴随着数不清的重重挑战、坎坷与不易，但只要每天清晨一睁开眼，能看到自己的孩子能够健康、安全、无忧无虑的快乐成长，所有的付出、所有的疲惫和所有的辛苦，就在那一瞬间全部变成了世界上最甜蜜的幸福源泉。在这个远离繁华都市、保留着最纯粹自然风光的小村庄里，她用自己毫无保留的伟大母爱，为孩子筑起了一座任何狂风暴雨都无法摧毁的坚固城堡。正如大家在视频中所清晰看到的那样，今天视频的序幕在清晨的温馨、宁静而又充满了自然气息的乡村土地上缓缓拉开了。一开场，我们这位极其勤劳的单身母亲便一刻不停地忙碌了起来。Mother going for work， 她为了给孩子们准备食物，大方地搬来了一个巨大的大铁锅与大顶尖大柱子 ，Bring in big pot。只见她搬来大锅后，手脚极其迅速，极其麻利地将大铁锅清洗得一尘不染、干净整洁 ，Washing pot， 并在里面注满了清凉干净的纯净泉水。Filling water in pot。 紧接着，妈妈没有任何懈怠，极其稳妥地提起大锅，将其高高地架在了红彤彤的柴火灶与炉子 placing pot on the stove 上。随后，妈妈把之前从农田里辛苦采摘并大功告成剥开的饱满玉米棒子与新鲜，一根接一根极其细心地全部放入了这口大锅的内部 ，putting corn maize logs in pot。伴随着熊熊燃烧的旺盛火苗，妈妈将这一大锅优质玉米彻底安顿在灶台上，开始进行核心的煮熟与焖煮 （boiling corn, maize logs）。此时，我们那位懂事听话的宝贝儿子正在屋外宽阔的操场上无忧无虑地快乐玩耍着 ，Son playing outside。整个画面显得格外安宁。在玉米正热气腾腾地在锅里翻滚煮熟的同时，这位充满了持家智慧的单身母亲再次展现出了她那自立自强的拼搏精神。只见她极其专注于卫生细节，大方地来到水龙头旁，极其利落、彻底地把自己的双手清洗得干净整洁 ，washing hands。洗完手后，妈妈再次用器皿舀满了清凉的泉水，转过身，极其细心地再次往大铁锅内部加入了一定分量的冷水 ，adding water to pot。以确保正在沸腾的玉米棒子能够受热均匀。
看着锅里的玉米正极其顺利的大面积煮熟 ，corn boiling properly， 妈妈终于可以暂时卸下沉重的农活包袱。她轻轻地把建筑工具与多余物资放置并存放好 ，placing things properly to keep safe。迈着踏实的步伐来到了院子里的休闲区。只见妈妈极其大方地在舒适的桌子和椅子 （sitting near chairs table） 旁坐了下来，端起干净的杯子，开始极其满足的大口饮用着清凉的解渴纯净水 （drinking water）。这时候，懂事听话的宝贝儿子看到妈妈在休息，也极其听话地小跑着来到了妈妈的身边。妈妈极其温柔，充满耐心地给宝贝儿子也倒满了一杯水。母子二人坐在一起，心心相通，长久陪伴。Son drinking water， 儿子极其满足地大口大口喝着水，妈妈则用一双充满母爱的大眼睛长久地注视着，陪伴着身边的孩子，时不时伸出双手，极其温柔地抚摸、亲吻并拥抱着心爱的宝贝儿子 ，loving her son。当儿子极其满足地喝完第一杯水后，妈妈没有任何犹豫，再次大方地为儿子倒了第二杯水，充满爱意地递到儿子手中。看着儿子极其听话地再次将水喝完，随后妈妈温柔地把儿子从小椅子上抱了下来 ，helping her son to step down from chair， 牵着他的小手。在小院的角落里，一朵朵五彩斑斓的乡村鲜花正开得极其美丽，极其耀眼。Beautiful flowers blooming， 散发着阵阵芬芳，伴随着宜人的冷风吹拂。母子俩在大好天气下依偎在一起，大方的热烈说话聊天，随后一同走进了温馨舒适的房间内部。进屋后，听话的宝贝儿子乖巧地坐在地毯上，开始无忧无虑地摆弄着他的玩具积木与建筑积木 ，some playing with blocks， 而妈妈则静静地坐在身边，长久陪伴。虽然此时屋外的整个院子里依然洋溢着夏季的一丝炎热与高热天气 ，hot weather in yard， 但房间内的这个小世界里却充满了欢声笑语，显得格外治愈与温馨。不仅如此，透过窗户望去，家里的家庭蔬菜地与绿油油的蔬菜地 vegetable field， 在微风中依然生机勃勃，充满了丰收的希望。经过了一段时间的耐心等待与核心焖煮，锅里的玉米棒子终于极其顺利、极其成功的彻底大功告成，并大面积煮熟了。单身母亲没有任何耽搁，立刻手脚极其迅速，极其麻利地揭开锅盖。一瞬间，浓郁的玉米香气扑鼻而来。妈妈极其专注于手头的防护动作，拿着工具将一根根金黄饱满、热气腾腾的煮熟玉米从大锅里小心翼翼地捞了出来 ，taking out corn from pot， 并整整齐齐地装满了一个干净的竹筐与大托盘 ，filling basket with boiled corn。紧接着，妈妈背起这筐丰收的劳动果实，极其顺利地重新回到了屋外的桌椅旁。为了给孩子们创造一个更加凉爽、舒适的进食环境，妈妈没有任何抱怨。极其利落地在户外架设并拉好了一个大大的电风扇与便携风扇 ，fixing fan outside。清凉的阵风呼呼吹来，妈妈拉着宝贝儿子在桌子旁安稳地坐了下来。只见这位充满母爱的实干母亲，极其专注地开始用一双长满老茧的双手，将玉米棒子表面一层层滚烫的玉米外壳精细地剥除，并进行去皮。Peeling corn cover to cool it down， 放在风扇前轻轻吹拂，使其快速冷却并达到凉爽状态。随后，为了方便年幼的儿子拿着吃，妈妈极其聪明，细心地在玉米棒子底部深深地插上了一根结实的木质小木棍与手持 stick，inserting stick into corn logs， 然后大方温柔地递到了宝贝儿子的手中。看着儿子手拿木棍，极其听话，无忧无虑的大口大口品尝着这热气腾腾、香甜可口的家庭料理乡村大餐 ，Son eating corn with stick， 妈妈的心里感到了无比的知足与甜蜜。紧接着，妈妈也极其利落地为自己换上并准备好了另一根同样去皮、插好木棍的优质玉米 ，Mother eating corn with stick， 在舒适的清风熏陶下，
和心爱的宝贝儿子坐在一起，整整齐齐，心心相通的大口品尝着这属于他们母子二人的丰收美味。画面中，母子俩围坐在桌子旁，一边极其享受地吃着香甜的玉米 ，Mother and son eating corn together， 一边在清凉的风扇下，大方、热烈地与对方说着话，聊着天，互相分享着属于全家人的趣味趣事与生活中的无限快乐。缭绕的乡村烟火气随着风扇的吹拂四处荡漾，将整座用不懈汗水与持家智慧亲手筑起的乡村坚固城堡熏陶得格外知足、美好、平安与安宁。幸福其实真的很简单，它从来都不需要多么奢华的生活环境，不需要有豪车豪宅，也不需要多么昂贵的物质享受，穿名牌衣服和拥有万贯家财。在这个远离喧嚣、保留着最原始自然风光的小村庄里，幸福就藏在清晨温馨的厨房里。妈妈手搬大铁锅，极其迅速在红彤彤的柴火灶前清洗、注水、焖煮饱满玉米的那份勤劳与持家智慧里，藏在干净整洁的凉亭桌椅旁。母子俩依偎着坐在一起，妈妈充满耐心，亲自为孩子喂水，长久抚摸、亲吻、拥抱孩子的那份细腻母爱里，藏在温馨舒适的房。每一条温暖的评论留痕和每一次善意的分享，都是对我们这个乡村小家庭生存和发展最大的支持与动力，也是对这位伟大、坚强的母亲最好的加油打气、鼓励和认可。请大家记得一定要动动手指，点击订阅我们的视频频道，点赞、评论并分享给身边更多正在奋斗、需要温暖的朋友们，让这份跨越了语言障碍、跨越了地域限制的纯洁之爱与人间温暖，能够打破冰冷屏幕的阻隔，传递到千家万户，传递到更多人的心里，去温暖更多在前行路上感到疲惫、孤独、迷茫和寒冷的心灵，给他们带去前行的力量。再次由衷的谢谢大家这一路走来对我们的温情陪伴与不离不弃，真心祝愿屏幕前善良、可爱、优秀的你们，在未来的日子里都能拥有幸福美满、万事如意的生活，和自己所爱的人一起平平安安、健健康康的携手度过每一个美好的明天。让我们在下一期同样精彩、同样充满爱与乡村烟火气和正能量的视频里再次相见吧。大家拜拜，祝你们天天开心，我们下期不见不散。